鸟瞰郑州大学冬日风光。头条号行社中原原创，蓝绿色的人工湖，翠绿色的常青树叶，棕黄色的草坪，灰白色的落叶树木枝干，枣红色的校园建筑。虽显萧索，但不看校园小景，也有着别致的美感。不比春日的桃红柳绿，不比夏日的大片鲜绿，不比秋日的五彩斑斓。冬日的郑州大学校园却也别有一番韵味。也正因如此，位于郑州市区西边的郑州大学主校区也被市民调侃为郑州国立西郊公园，常常吸引众多市民前来游玩赏景。图为梅湖景色，图为后山景色，图片为头条号行社中原原创拍摄，谢绝转载盗用。